您的眼界決定世界的寬度。全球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看《寰宇全世界》，我是任明月。從兩岸的脈動，再到全球變局，今晚我們將為您層層拆解，精準剖析。先來介紹今天的節目來賓，前資深外交官介文汲介大使。明月好，各位朋友大家好。軍情與航空網站主編施孝瑋，孝瑋哥。明月好，大家好。中經院科技政策評估中心副主任戴志炎，戴副主任。主持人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好，那麼我們今天的節目呢，主要會為大家來探討到了這個美伊戰爭啊，荷姆茲海峽一直都是重的焦點。那麼未來如果伊朗開始收費的話，對於全球經濟會不會造成什麼樣的影響呢？另外，美國終於出手救日元了，會不會成功呢？還是美國另有目的？都會在我們接下來節目當中為大家精彩的來分析，也請觀眾朋友先幫我們按讚、訂閱、開啟小鈴鐺，分享給你的親朋好友，也歡迎在我們的影片底下留言，和我們一起來討論國際大事。好，我們先來看到美伊戰爭啊，打到現在已經5個月了，但是戰場上還沒有分出真正的勝負，但是呢，中東啊卻已經出現了格局的變化了。好，我們來看到這個沙烏地阿拉伯、土耳其還有巴基斯坦，目前已經簽署了北約式的共同防禦協定，也就是說呢，任何一國只要遭到攻擊的話，視同就是對這3個國家共同的來攻擊。好，那麼伊朗呢和阿曼也準備要重劃荷姆茲航線，制定了新的通行規則。我們看到呢，這3國啊簽署了北約式的共同防禦協定，但是呢，現在看起來美國似乎已經漸漸的失去了話語權了。這3國為什麼要簽署這個防禦協定？來看到了沙烏地阿拉伯呢，它擁有了石油資金，還有伊斯蘭世界的聖地的號召力。另外呢，來看到土耳其了。土耳其呢，它是北約的成員，同時呢，也擁有了完整的軍工體系、無人機的技術，還有跨區域的作戰經驗。另外，巴基斯坦呢，則是擁有了龐大的正規軍，而且也是伊斯蘭世界唯一具備了核武能力的國家。那麼呢，它長期也協助沙國來訓練軍隊。好，我們來詢問一下這個介大使嘍。這個3國它簽署了這個協定啊，它是不是為了要牽制伊朗，還是說呢，它是要降低對美國的安全依賴？兩者皆是兩者皆是，因為現在這個美伊戰爭啊，目前為止除了伊朗以外，所有的這些所謂的損失都是海灣國家在承擔。那這海灣國家最大的當然就是沙特啦，那當然還有其他科威特啊這些海灣國家的小國。可是沙特它潛在的危機現在被暴露出來，也就是當美國在這個地方跟這個伊朗開戰以後很可能最後的被攻擊的目標就是沙特的油田，因為伊朗已經放話了，如果說美國對伊朗做出進一步的這種打擊的話，那麼伊朗不排除讓中東地區的油田一片火海，要攻擊這些石油設施所以美國好戰，對伊朗強烈抵抗，最後受害的是沙特，所以沙特這時候必須要展現力量。這個力量就是說我把這裡面區域還有這些實力的國家拉出來。當然了，我想這個警告的對象當然還是伊朗，可是不是這麼明顯，因為伊朗始終跟沙特之間沒有直接的衝突。最近的幾次沙特的油船或者說油輪或者它一些這些地點被攻擊，基本上都是主要是也門胡塞組織出手。所以呢，當然表面上可以說是防也門胡塞組織，可是呢，也門胡塞組織不管它的這個訓練、它的裝備、甚至它的指揮體系都是被伊朗牢牢掌握在手裡面，所以當然這個間接是針對伊朗的。那另外一方面也是怎麼講呢？也是對於這個整個後這個美伊戰爭的這個整個中東的局勢他先給自己怎麼講一個定心丸。那這些部分呢，也是已經很預告了，他們可能將來會把美國的力量慢慢擠出這個中東地區。所以這是一箭雙雕的一次這個結盟行為那這就表示戰爭是會這個戰爭一定會改變這個秩序，國際秩序。那這次是一個區域性戰爭，所以這次區域性戰爭已經改變了區域的國際秩序。那這些國家有的是着眼於未來，現在有的是着眼於未來。
不過這個地方成立這樣子的一個這個類似北約的一種協防條約這個算是一個我認為在區域的安全秩序上是一個很大很大的一個改變，因為這3個國家都是強國，這3個國家聯手的話，事實上在整個區域的事務上那麼會產生很大的影響力，它的發言權會很強，甚至美國都必須要接受他們的接受他們的建議，不能夠把他們視為這種細漢的這種都聽他擺布，這個時代已經過去了。那對伊朗來講的話，我覺得伊朗事實上的話，他這一次基本上他一直很清楚的告訴這些海灣國家，他的敵人是美國，不是海灣國家，希望你們不要插手，希望你們不要插手。所以我認為在這個過程當中從2月28號到現在開始，我認為伊朗跟這些沙特、土耳其、巴基斯坦中間的直接的聯繫是非常密切的。那麼，因為在這種兵荒馬亂的時候最怕是誤判，把別人的行為錯誤解讀以後錯誤出手。所以呢，我覺得在這個中間過程中，他們都表現了高度的克制。那麼尤其海灣國家，雖然他境內的美軍基地被炸得很厲害，可是他們始終怎麼樣不動如山，沒有把這個一些小的損傷立刻跳進去跟伊朗展開一場大戰，所以表示這些國家的戰略的修養跟它的戰略的定力是相當強的。那現在這個新的這個結盟我覺得將來會是在中東地區除了伊朗以外，另外一支很大的力量。那中東地區就會變成2分天下。那這裡面其實你會覺得就是說他們是不是針對伊朗？我是覺得一部分是防範，可是問題你要知道，像巴基斯坦，他們跟伊朗的關係非常的好。這一次美國跟這個伊朗之間的談判，一開始就是巴基斯坦在扮演一個很重要的角色。所以這個3個結盟國家之間，事實上的話，他們的中間的所謂的不同點，他們是很容易就可以擺定的。倒是比較難擺的就是美國，還有一個最大的一個問題點就是以色列，以色列。那我覺得這一次的結盟，我覺得美國可能還不會覺得是一件很嚴重的事，可是對以色列來講是一個非常非常大的一個警訊，因為這個尤其這個內塔尼亞胡最近2年在這個加薩走廊的所作所為，在黎巴嫩南部的所作所為，在這個約旦河西岸的所作所為已經激起了這個阿拉伯跟回教世界的公憤。所以呢，土耳其的這個總統伊爾段多次公開表示，以色列這個國家必須要消滅，因為他這種作為的話是違反國際法、違反人道、違反各種國際基本規則的。所以呢，這個中間我覺得，已經看到這場戰爭造成了一個新的權力的一個分布那麼在中東地區也看到了未來這個幾個區塊之間的權力之間的這個競合關係現在已經隱然若現了。好，我們謝謝謝大使。那麼就在這個3國建立了、簽署了共同防禦機制的同時，我們來看到了美國總統宣稱說這個荷姆茲海峽談判已經進展相當順利了。那麼美國的官員呢也宣布說這個伊朗和阿曼可能很快會達成協議了。不過呢，伊朗則是直接對外宣稱說雙方已經就新的通行航線取得共識。好，我們來看到了美國和伊朗現在爭奪的不是荷姆茲海峡要不要開放，而是要爭夺海上的封鎖權。來看到伊朗說這個海峽重開的前提是美國要解除對於伊朗港口的海上封鎖，另外呢也準備要禁止包括了美國、以色列還有其他的敵對國家的船只通行，如果違者的話，最高可能會被開罰這個貨物的價值20%。好，另外呢，美國則是表示說，荷姆茲海峽必須要維持自由航行，也就是要回到戰前自由航行不收費的時候，也不接受伊朗說單方面要決定通行的規則。也就是說呢，現在美國和伊朗他們在爭奪的是誰有主動權可以決定
哪一艘船可以通過荷姆茲海峽，哪一艘船不能通過？好，我們要請教一下少偉哥了。這個是不是代表他們的談判焦點已經從這個重開海峽升高，變成美伊對航道管理權的爭奪？那麼，川普有沒有可能會被迫接受這個伊朗制定的荷姆茲規則？先說第二個，我覺得川普絕對不可能接受，因為其實這也跟美國基本國策是相違背的。也就是說，你看，像比如說上個月美國在這個夏威夷周邊海域舉行了那麼大的這個環太平洋演習，他們所要接觸的一個重要目標就是 free and open， 然後 Indo-Pacific， 也就是他強調是所謂的那個 navigation freedom 啊，也就是所謂的公海自由航行權。那公海自由航行權，那其實當然你會說荷姆茲海峽算是公海嘛？因為荷姆茲海峽太重要了，所以它這個海峽非常窄，大概只有36公里寬左右。但是它其實裡面有劃定的這種所謂的國際水域。那既然劃定國際水域的這個目的，就是要讓大家能夠自由通過。那對於美國來說，美國從以前到現在，它所接觸的或甚至於它今天在西太平洋地區跟中國大陸針鋒相對的，就是這個所謂的公海自由航行權，或是航行自由。那如果說今天他對伊朗這個讓步了，對伊朗同意，就是說伊朗對於荷姆茲海峽擁有宗主權，然後伊朗愛怎麼樣就怎麼樣。那對於美國來說，他能夠繼續要求包含巴士海峽或台灣海峽，或是中國周邊水域這個能夠就是說不被中國大陸所設限嗎？不可能。所以對美國來說，這個是一個基本的原則問題，他絕對不會放棄。也就是說，他今天如果一旦這個地方放棄，那後面就有太多地方會逼着他一塊放棄。雖然我們也看到，就是說，近年來美國的這個國力也因為反恐戰爭的原因的確跟20年前相比，美國的國力相去甚大。但是並不代表就是說，美國今天對於伊朗這樣的一個雖然說今天這個軍事衝突是美國跟以色列所引起的但並不代表美國會為了要急於脫身就同意伊朗所有的這個條件。那沒錯，我們看到今天伊朗它在軍事實力上來講，的確讓美國可能算是有點這個出乎意料，因為美國總認為說我現在軍力這麼強，我當初對付誰這個3下2下就把他那個打趴在地上，總統都被我抓來了沒想到你這個伊朗這麼頑強，然後這個所有的高層幾乎都被我斬首殆盡，居然還能夠如此。但是並不代表就是說，今天美國它發動了這個軍事衝突，而且現在看起來有點這個難以收場這個情況，但我剛剛說並不認為就是說美國會同意他所有條件，因為如果今天一旦這個地方開始，那對美國的國家威望來講，就會成為一個這個算是一個產生一個破窗效應。也就是說，今天我如果在荷姆茲那個海峽破窗了，那世界上任何一個地方跟我有敵對勢力，他都可能會選擇利用軍事衝突的方式來壓迫美國讓步。那的確伊朗的軍事實力讓美國有點刮目相看。因為美國到現在沒有辦法完全摧毀伊朗各種反擊力量，但並不代表美國可以用這種一個窒息戰略把這個伊朗窒息而死。當然，這個就要比氣長看誰的這個能夠撐得比較久。那因為從美國來說，好，那我今天我能夠持續封鎖你的這個原油輸出，我能夠對你持續進行經濟封鎖。那同樣的，雖然說我今天這個不靠到這個荷姆茲海峽，但是如果說我今天我離荷姆茲海峽遠，你所有伊朗的船從荷姆茲海峽出來要到世界各國運送石油，對不起，我美國通通不同意。那對於伊朗來說，他也還是必須要思考，就是如果跟美國這樣無限制的這樣一個僵持下去的話，對伊朗自己本身的這個國家到底是好是壞？雖然我們常說這個伊朗現在到現在已經沒有什麼可以輸了，他 got nothing to lose， 但是並不代表就是說伊朗在往後看10年20年，因為像他這次被美國攻擊這麼慘，他整個國家重新重建也需要大量的經費。那這些經費對於伊朗這樣一個國家要從何而來？就勢必必須要能夠取得美國解除經濟制裁或解除荷姆茲海峽的封鎖，才有可能讓伊朗的原油賣出去，然後才能夠換錢。總而言之，錢才是這個最重要的這個重點。今天不可否認，美國的軍事力量沒有像過去那麼強，能夠把伊朗，因為伊朗畢竟不是一個小的對手，他沒有辦法能夠這個3下2下，就像對其他的小國家一樣，把它扳倒或者把它打趴在地上。但是並不代表美國的這個後勢或者後續的這個力量對於伊朗的這個封鎖是完全無法着力的。所以也就是說，對於美國，它可以用一個把這個短期的這樣一個衝突化為這樣一個長期抗戰。那
伊朗就必須要思考，如果跟美國長期抗戰下去，對自己國家的利益是好是壞。所以我說這個是一個比氣場的這樣一個過程。我覺得到目前來看的話，伊朗某種程度來說，他還是希望能夠透過用石油換現金的方式，能夠讓他的這個現金就能夠讓他本身的這個財務狀況改善。雖然說他可能可以透過里海把油送到俄羅斯，然後從俄羅斯送出去，但對不起啊，這個美國在其他方面的這些盟友也已經展示了這個那個方式，告訴伊朗說，對不起，如果你要從那個里海或其他方式把油運出去的話，有可能會遭到第三方這樣一個攻擊，然後有可能會讓這個他這樣希望能夠並不見得能夠完全達成。所以我覺得那個根本的原因就是說川普絕對不會同意，因為那其實就會我剛剛講會對美國這個公海自由航行的在世界各地要求產生破窗效應。第二就是說美國也不會同意伊朗來管理荷姆斯海峽，也就是說因為2跟1之間是一個相互關聯的這個部分，如果今天美國同意伊朗來那個管理荷姆斯海峽的話，那同樣我剛剛講，那美國接觸全球的這個公海自由航行權，對不起，在這邊就完蛋了。好，我們謝謝孝瑋哥。那麼荷姆茲海峽其實它的爭議除了是說要不要收費之外，另外一個最大爭議就是收費，那麼要怎麼收呢？好，我們來看到這個過路費的說法版本不一樣。來看到伊朗的說法，他要求要收取貨物價值的5%到7%。另外呢，阿曼則是提出大約是3%的折中方案。而美國呢，一樣是主張國際航道不應該要收費。那麼來看到，如果改稱服務費的話，那麼船公司仍然是要負擔戰爭保險、護航，還有額外的通行成本。另外呢，這些恐怕都會轉嫁到油價、運費，還有民生物價。也就是說這個可能都會全球來買單。好，我們要來請教一下戴副主任如果這個荷姆茲海峽恢復通航要收費的話，那麼有沒有可能等於說國際社會就默認伊朗它就是擁有部分的管理權呢？會不會有可能會讓這個油價、運費還有全球通膨會長期的維持高檔？對，如果它開始能夠收費的話，其實就變成是說，雖然美國主張是自由通行嘛，但是實質上我已經拿到這個好處，我也有實質的影響力，所以短期上來看的話，其實會造成一些經濟層面上的恐慌了哈。但是長期上來看的話，有幾個因素要考慮。第一個就是全球的經濟這個轉嫁成本，它是不是能夠承受？好，因為現在如果說它是收取貨物價值的5%到7%，那這個部分它是不是能夠讓全球經濟去吸收，然後讓終端市場去分攤掉這個成本？其實這個是必須去評量的哈。那第二個就是這樣事情如果發生之後，市場的實際需求是不是減少？因為當時最害怕的狀況，其實並不是你買不到油，而是這個油全部被中斷掉了，你連買都買不到。所以漲價多少，其實大概整個經濟體都展示給你看過嘛，哈，就是油價到140塊的時候，我們的經濟還是在做一個運作，那開始會有一些新的方案會出來。所以這個時候就會繞到第三個要思考的問題是，那這樣的東西是一個可控或是不可控的通膨的一個情形啊，哈。所以就個人上來看的話，我會覺得，如果現在這件事情發生的話，在短期上當然會有引起一些成本上的恐慌，好，有可能你的那個船運的成本，還有輸往中東的這些民生物資的這個成本就會往上漲，那當然會帶動像中東國家現在要靠這些海運把大宗物資輸進去的時候，它就面臨到漲價的問題。那這些東西好，從中東要運輸出來的原油，其實也會有漲價的問題。但是長期上來看的話，它會變成可能大家會熟悉的固定成本的邏輯在做哈，所以久而久之，如果大家能夠接受從中東輸入的這一些物資，它就是一個額外的運費的概念在處理的話，其實經濟體會找到它自己的處理方法。那第二個就是我們過去看到大大小小的石油危機不斷的發生，油價不斷的攀新高之後，其實每個國家都在做一些調整，所以我們也可以觀察到，其實過去我們依賴的是一個石化經濟，但是現在開始逐步從石化經濟轉到電力經濟的時候，原油的重要性開始受到挑戰。第一個問題就是，現在不單單只是你中東有石油嘛，哈，我其他地方其實也能夠供應石油，所以包含像美國哈，然後原來歐洲的石油都可以去供應。第二個就是這些再生能源，它提供了很好的電力的一個來源。所以它也部分去取代掉我們過去做石化能源的一個需求，所以長期來看，如果大家開始能夠接受這樣的一個做法跟成本的時候，它的衝擊性是慢慢會被遞延掉的，然後慢慢的消除掉。好，我們謝謝戴副主任我們先休息一下，待會還有精彩的時事預測。